大家好，我是光虫团队的 Sean。今天的影片呢，我们主要介绍的是一系列的这个粉尘回收的机器。一般我们在做精工的时候呢，有时候在抛光或研磨的时候，我们都会希望把这些粉尘能够集中收集起来。第一个就是减少金属的损耗，第二个当然是保护自己身体的一个健康，不要让它吸入到你自己的身体里面。所以就必须依赖这一些粉尘回收的机器。像桌上的就是一台简易式的这个桌上型的粉尘回收机。那甚至呢，我桌边2台，左边右边这2台，它就是比较大型的一个这个粉尘回收机。那它各自的功能跟需求、使用时机都不太一样。今天就透过影片呢，来稍微让大家能够去分析说，哪一台比较适合你自己现在的空间或是你的需求去运用。好，在介绍之前呢，我先跟大家稍微的说明一下，我们今天会怎么样介绍每一台机器。我会分3个部分。首先第一个，我会先去描述一下、叙述一下它的滤网的位置以及滤网的功能，大致上是怎么样的一个回收的效果。再来第二个，我会用这个分贝计去量测它从可能刚开机到最大风量的时候，它的一个分贝的 range 在哪里，就是范围在哪边，让大家可以参考。那第3个呢，我们会直接实测它的一个吸风，就是比如说像这台机器，它的这个吸风的范围到底在哪一个 area， 那让大家可以直接看到它的一个吸风效果，去做一个评估。好，我们先来介绍我们这个桌上型的金本回收机。那我们先看一下它的一个运作的方式哈。基本上我们操作位在这边，然后当你启动之后，你产生的粉屑呢就会往后吸。吸的话呢，它就会附着在中间的这个滤网上面，所以你可以进行回收或者是过滤粉尘的动作。那不论是你是手工做，或者说你要叫抛光马达，小的抛光马达，它都很适用。再来第2个，我们来测试。我们先把这个分贝机开机。好，环境音大概是这样。那我讲话的声音会稍微大一点，那我们就直接先开机。很明显看到63，对不对？这就是刚开机的声音。我们看到最大。83到85，83到85，所以它大概是65到83到85之间，这是这个机器产生的一个噪音分贝值。好，我们先来做一个它的这个吸风集成的一个示范。现在的话，我们手就是在它的这个吸风集成的范围里面。那这是一个我们在操作，就是正常平常在操作的时候的一个范围。那我们把这个机器的这个吸风的开关打开，然后把我们的布轮打开。好，我们来进行抛光的动作。有看到吗？粉尘都被吸上去，有没有？有没有？整个都上去了，有没有？这就是它吸附的一个效果。就是你在抛光的时候，就可以把你的棉絮呢完整的把它吸上去，让你的这个周遭的范围呢能够避免有较多的这一个粉尘产生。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示范，我们用这个粉来示范，我们距离大概距离多少的一个范围，它都有一个有效吸风的一个效果在，然后让你们可以直接的实际看到。那我们把风量开到最大。我们先近一点，正常的范围，看一下它吸风的效果。好，稍微远一点点，现在距离大概2公分。好，我们大概距离3公分的范围。3公分它的吸力都还很棒哦，再来4公分，稍微弱了一点，所以大概3公分的距离呢，它都能够做一个有效的吸附的动作。好，接下来介绍的是这种落地型的这个金粉集成机。那我们分第1代跟第2代，这是我们第1代的机器。那它跟第2代什么差异呢？差别就在于我们这个回收的方式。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滤网位置。我们打开机器里面呢，它会有一个集成袋。那这个集成袋呢，就是吸附所有从上面产生下来的这些粉尘，那它会全部集中在这袋子里面。那袋子如果接收不住了这一些这个粉尘呢，就会经由下面中间的这个滤网去做一个收集的动作。
那如果比滤网还要细的这个粉尘，就会集中在这里面的这个滤芯，所以它有3层的一个过滤效果。那主要它跟第2代差别就在这个地方，它是由袋子去集中我们所有的粉尘。OK， 所以你只要替换袋子，就可以把这里面的这个粉尘呢给做一个完全的回收。OK， 好，那再来你会看到这里面呢，它有做一个隔音的设备。那这样子的设计呢，搭配这样的一个隔音设备，我们就来看看它的一个分贝数，操作的分贝数大概是多少。好，现在呢这个分贝我们不讲话，我们来看一下多少。环境音大概45左右，我们开机。最低运作大概55左右，我们开到最大。最大大概82到85之间，所以这是它那个分贝的一个范围。那不要忘记哦，我们现在放分贝机是在这个机器的旁边，可是我们真的实际操作是在桌面上操作。所以如果你是放在桌下的话，基本上这个声音还会再小许多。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一个吸附粉尘的一个效果是怎么运作的。我们先来介绍我们这个第1代的金粉回收机它的一个用法。那你会看到这个是它的这个集成座，所以这边有一块挡板。那这个挡板最主要的功能就是保护我们操作者的脸部跟鼻子，就是不要吸到粉尘。OK， 所以它会集中在这个地方，被这边吸进去。那么有附另外一个是这种戳刀板，它是把我们这个吸管呢卡扣在这边，然后放到你的戳刀座里面。那这时候你在上面搓磨的时候，可以把这些粉尘从这边做回收。所以有两种你都可以去用，不管是第1代、第2代都有配附这2种的一个集成的一个功能。我们就先来用我们这个。一般我们常在抛光研磨的这个座呢，去示范它的一个集成的效果。好，那我们就先来用一样这个粉尘的部分去回收。那我们先把机器打开。好，这时候这里就有吸力了，对不对？好，我们就来一样，看得到吗？我们抛光下来的粉尘、烟尘是不是都这样被吸了，对不对？而且距离虽然稍微远一点点。我们看到空气流通都被吸下去，对不对？所以吸力的效果很强哦，非常的强。我们看到哦，在这几个方位都可以被吸到，在几个方位都可以被吸到。所以这就是一个金粉回收它有效的一个吸附的方法，就是在这个范围里面都可以把你抛光下来的棉屑粉尘挡住回收，然后甚至你可以做金粉的回收。好，接下来介绍我们第2代的金粉回收机。那它跟第1代最大的不同在哪里？是在于它滤网的一个设置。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它有什么样的差异性。那我们先把这上盖打开。开上盖的时候，我顺便讲一下，这个机器呢，金粉回收机呢，它有2款。这个是单吸式的，那主要就是直接接我们这个金粉的这个回收座去做这个金粉粉尘的一个回收。那它有另外这个盖子。这个样子，它是双吸式的，这边一样接我们的回收座，另外一边呢是接我们吸附粉尘空气的这个软管，做什么用呢？我们就来看到它的一个滤网的部分。好，拆下来，三盖拿起来，在这个座里面呢，这个是我们整个的过滤的滤芯，它总共分3层。第一层是我们的这个集成棉，就是把最大的这些粉尘、金粉、粉屑收集的一个过滤棉。有没有看到上面有很多的这个粉尘被集中？那这个过滤棉它的寿命呢，大概是10几天，也不是说10几天一定要换，它是可以水洗的。你可以把它放到水里面清洗之后，让你这些粉尘掉下来，然后再去晒干重复用。那一般来讲，我们会建议你再多带1片。等于是说2片去做交替，但你也看这个人，再看这1片大概几百块而已，那大概寿命是10几天，那可以水洗。但是呢，如果它吸附的时候呢，在更细的这些粉尘呢，会经过第2道这一道滤网滤棉，去做吸附，等于是说它吸不起来的会被它完全的吸收，所以这2片基本上吸附已经达到99%了，99%。那再来剩下的这一些呢，顺带一提，
这一层呢，它的寿命大概是在半年。半年，如果你每天8个小时，我刚才说的都是每天8个小时在使用的人就是说第一层大概是10天到14天，2个礼拜，第二层大概是半年的时间。那第三层我们来听一下，有没有听到？它有一个恰恰，里面是活性炭。那这一层的话呢，主要它已经是在回收什么？我们空气中的臭味，把它吸附出来，净化成好的空气排出来。所以呢，你那些毒烟呐，那产生的一些烟尘就会被这边做吸收，然后去做一个过滤的效果。那这一层的话，大概它的寿命每天8个小时使用，大概是你1年才需要更换一次。那出来这一层是比较贵，大概2000多块。那这一层的话，大概这2层大概都几百块钱就可以搞定。所以其实整个滤芯的一个过滤的这个应该讲它的这个价格不会太贵，还是可以尚可接受。OK， 好，那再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在操作的时候呢的产生的一个噪音值会大概是多少。我们把它组装回去。好，组装回去之后呢，我们把这个盖起来，扣起来，然后我们把这个软管接上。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分贝机的一个环境声音大概是多少。环境声音大概是40到45之间。OK， 那我们把机器打开，我们用最小的这个吸收的量，还不到最小。好，这是最低风量的一个吸风效果。大概在54、55左右。那我们把它开到最大。大概是64到67左右，你会很明显发现它怎么样，跟之前的这个我们前面2台它的这个分贝值呢，它会比较小一点点，等于说它的声音会比较静音一点点，而且不要忽略我们是在地上测，那如果你今天你是在桌面上的话，它的这个分贝数噪音量会降到更低。好，那接着我们再来看一下它一个集中粉尘吸附粉尘的一个方式是怎么样操作。好，这是我们2代的这个金粉回收机。那我们来试一下它集成的一个效果，让大家可以看一下。那我们一样准备的是这个，我们的这个粉，还有我们的挤压瓶，把它吹出来。那我们开机。好，那这边有吸的风，我们来看看它的效果如何。好了吗？来吧。太多，看得到吗？有没有？我们抛过来粉尘有没有？都被吸进去了，对不对？有没有？我们在这个位置，就算再远一点点，它都可以有效的被吸附进去，有没有？好，所以你看，我们在那边抛光的时候呢，它的粉尘都被吸进来之外呢，这个挡板还会遮住，不会跑到我们的口鼻里面去，完全被这边吸附起来。这就是我们2代的一个回收的方式。好，我刚才看完的是我们这个单管的。那我们现在是双管的，等于说前面还有个吸风。那我们现在也是来测试一下它的集成效果会不会比刚才好更多。好，开机之后呢，这边有吸力，同时这边有吸力，对不对？好，我们来试一下咯，看一下哦。有没有看到？它的效果会更好。从上面、从下面双管的去吸，而且上面是比较收集这个烟尘的部分，就是往上飘的烟尘。那在靠近我这边的话呢，主要就是集中一些我们这个比较靠近你比较重的一些粉尘，就是借由这边去回收。所以呢，这样双管的效果呢，当然会比单管来的好的许多。尤其是对一些有毒烟，或者是说有一些不好味道的时候呢，用双管效果会更好一些。好，看完上述的介绍影片之后呢，我相信你对我们这几款这个金粉回收机，不管桌上型或落地型的，都会有一个大概的认识，然后稍微统整一下。基本上桌上型的比较适用我们的抛光小马达，还有我们这个手作在操作使用。那再来第2个就是我们的落地型的分2款，第1代跟第2代。第1代呢，主要是把这个粉尘就是集中在我们的收纳袋，就是收集袋里面，那你可以去替换。那但是它过滤这个烟尘
的味道，就是净化空气的味道，它比较没有这样的效果。第二代它的效果会比较好，而且它有第二个罩子是直接罩在前面，可以把烟吸上去。那第一代就没有这个功能，它主要是收集我们这个粉尘的部分。那但是看你的需求啦，如果有些人会担心异味外倒去伤害身体的话，你可以考虑二代。啊，如果说你只需要我们这个集中这个我们的这些粉尘的话，那你可以考虑一代。啊，其实价格其实说真的差不多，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异啊，都是我们工厂自己生产的。OK， 那希望以上的资讯呢对你们有所帮助。如果你刚好在找一些粉尘回收的机器，那如果有任何的问题，也欢迎在底下留言让我们知道。甚至觉得我们的影片拍得还不错，给我们一个赞，甚至给我们一个鼓励，给我们一段话留在下面的留言，让我们可以知道。谢谢。